有时候危险只发生在一瞬间，你永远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哪个先来。一名工人刚从车上搬下一箱货物，没想到轻轻一放就发生了爆炸。浓烟过后，现场更是一片狼藉，幸好工人并无大碍。而产生爆炸的原因就是箱子里的小摔炮。这样的小摔炮为什么一摔就炸呢？小时候玩过摔炮的人一定都拆开过，这些摔炮里面并没有火药，而是包满了很多石英砂颗粒。通过放大这些沙粒可以看到，它们的表面有一层白色的粉末，这些粉末就是摔炮的关键成分——雷酸银。这是一种非常活泼的物质，稍微碰撞就能发生爆炸，是一种起爆药。不过摔炮里面的含量非常少，只有不到1%的含量。将雷酸银包裹在石英砂上面，在撞击时会增加摩擦力，使里面的雷酸银发生爆炸。由于含量极少，这种摔炮其实很安全，即使很多摔炮在一起爆炸，威力也不是很大。通过特殊手段可以提取里面的银，只不过需要很多的摔炮，成本并不划算。绝命毒师里面的雷酸汞是一种更加危险的物质，一小